郭书瑶大秀马甲线，紧身衣藏不住美乳。郭书瑶身穿紧身小背心开唱，好身材藏不住。图大港开唱提供。20,001,803.24。今年大港开唱迈入第十届，于今24日、明、25日在高雄登场。而通灵女神郭书瑶瑶瑶在最热的下午3点出场。他穿著白色小背心以及蓝色牛仔外套加短裤登台，还尝试一台语歌《山顶黑狗熊》，炒热现场气氛。瑶瑶接住演唱在戏剧《通灵少女》中的主题曲《不曾回来过》，柔情呈现作为首支表演曲目，之后以抒情歌《鱼仔》和无言让大家深深沉浸在瑶瑶的柔情魅力里。最后瑶瑶以金属版爱的报道把现场气氛带到最嗨。第一次参加大港开唱的瑶瑶不断称赞观众真的好热情哦，还表示能够参与此次活动是圆了自己的梦想，也自嘲自己其实唱得没有很好，但看到观众跟他一起合唱就觉得有被爱的感觉，都很感动。郭书瑶露出马甲线在高雄热力开唱，图大港开唱提供，20,001,803.24。郭书瑶登上大港开唱，图大港开唱提供，20,001,803.24。